校长这个人你根本就不了解。校长接球。校长好球。漂亮。不用客气说，只要是客场作战，校长一定会带自己的精兵强将的。所以说，今天咱们这个比赛啊，就干就完了。别别别，不能干，不能干，就简单的进行一下运动和交流。那对，给我废了他们。保管好我的哨。你吹什么？黑哨。阿江。走步违例，交换球权，干扰球三分有效。国胜，你别太过分了啊！质疑裁判判罚，技术犯规，逐出场外。小威，别吹那么紧，不然别人以为咱们打假球呢。不是，那哪能呢？能不能打上总决赛，就看最后这一届了。老板，你喂我，快走！